吴大师 ，B B B B， 吴大师，吴大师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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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 B。B B， 吴大师。这是吴大师 B B， 他姓吴的大师啊，他妈妈叫啊不，他的老婆叫 B B 哎。哦。他姓吴叫大师。哦，吴大师。太太叫 B B 哎，吴大师 B B。夫妻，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贤伉俪啊，就叫做吴大师 B B。这个跟那个。生殖器官方面会比较有接触性的啊，真的吗？对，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大哥，坏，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呢？对，海绵体的啊 ，B B 是洞口。对，桃山村的，不好意思，扯远了。桃山村的隧道是不是？那我先问一下，国语名字叫什么？林成汉，成功的成吗？哪有？不是，哪有？新城的城，新城市的城哦，新城的城，奶奶叫的娘，早晨的晨，去掉那个上面那个绿，哦，新城，嘿，哦，诞辰的辰啊，嘿，然后约翰的汉，约翰的汉，几岁？几年级念哪个学校？看镜头，十五岁，然后国中二年中班，然后国中，十五岁，二年级，对，那个看镜头不要晃，你不要晃啊，哪一组？阿美族。爸妈都阿美族吗？没有，我爸爸阿美族，我妈妈是那个闽南客家外省。对，闽南。对，好，那现在住在哪里？现在住南澳。南澳哈，嗯，外宿啊，不，那个外面住宿的。对。那你爸爸是阿美族还是妈妈？爸爸。而且家里是住基隆的。老家是住花莲，然后我是搬到基隆，跟我妈一起从小到大。你是爸爸是阿美族还是妈妈？爸爸。哦，爸爸哈。爸爸是哪什么乡什么村的阿美族？花莲寿丰乡自学村。哦，自学村呢、啊？哦，东华大学那边的。对，那附近。那个什么，你会 rap 是吧？嘿，我会 rap。
不论乱抢，一点点一点点，没有说很强了，尽情发挥哈，预备，能及格就 OK 了。好，开始。哟，大家好，我叫做小小宝，我在南澳已经2年半了，我想看我的人越来越多，我想出一张 CD， 想出一张 VD， 想出一张写真集，但是我朋友说我长不帅，又不像陈恩冠希，我也没有六块腹肌，这一切都没关系。好了，我到这边就好，到这边就好了。多一点，再一点。哦，不会了，不会，我真的，我就想到这边。好，你喜欢看幼儿台是不是？你喜欢看派大星还是海绵宝宝？海绵宝宝的海绵宝宝 Q 度很黏哦。好了 ，OK 了。好，等一下哈。哎，你旁边没有鼓掌。没有鼓掌，鼓掌一下，没有鼓掌哦。哎，那个以后会不会想念高中？因为他叫大学啊，大学会不会想念？还好，没，应该没有心吧？他毛很多，工作了。那以后想做什么？还是绿毛？你说什么？以后想做什么？国二哦。以后想做什么工作？以后工作吧。做哪一方面工作？AV。想做什么就做什么，在卖白粉，对不对？等一下，你不要动吼。人在福中就是福嘛，对不对？头发是染绿色的。嘿，我现在可以染发的。啊？现在学校可以染发？对啊，没有发禁啊。哦，那你会不会讲一点？酒鬼的脸。会不会讲一点阿美族的话？阿美族，绑啊，绑啊就是鸡鸡的意思。金马鸡手。哎，金马鸡手。绑鸡手。金马鸡手就是大嘛。金马鸡手就是你那边很臭嘛。然后。嘎猪表外。然后得了膀鸡手就是你的膀胱很大嘛。哦。然后还有什么？还有什么？我是不清楚啦。男生怎么讲？男生哦，他刚照我的瘦脸，忘记了。女生呢？女生我也忘记了。我知道小孩子叫娃娃。吃饭呢？整个亮起来，像那只飞机。吃饭就夹崩。吃饭就是夹崩。啊，你会不会 B-box 一点点？我不会，一点点。我车太大声了啦。我试看看。试看 OK 吧 ？OK OK OK 哦。他干嘛？又了。我不会，我是真的不会啊。我就唱歌清唱一小段。清唱，我跟他一起唱嘛。好，可以来。这是我同班张世杰，他是张世杰，他跟我同班。来唱哪一首？煎熬。煎熬。开始。预备，快。心一跳，爱就开始煎熬，每一分每一秒活在烧，烧成灰有多好。哦，不会了，不会了。我们这是喜剧，这是喜剧。我真不会了。再唱一首，不能标名字哦，不能YouTube不能标名字哦。唱一首什么歌？唱什么歌？别搞了，那个安静好了，安静好了。只剩下钢琴陪我弹了一天，睡着的大提琴，安静的久久的。哎，不能怪。我想你已表现得非常明白。三零八杠。我也知道，你没有舍不得我。你说你也会难过，我不相信。大 SP， 牵着你陪着我，也只是曾经。大 SP， 希望他是真的比我还要爱你，我才会逼自己离开。你要我说多难看，我根本不想分开，为什么还要我用微笑来带过？喝口牛奶，喝口牛奶。我没有这种天赋。不论你也接受它，不用担心的太多，我会一直好好过。你已经远远离开，我也会慢慢走开。为什么我连分开的钱就占你？
我真的没有天分，安静的没怎么开，我会试着放弃你，是因为不要说我是谁哦，都不要说我是谁哦。好，我来唱一首，都不要说我是谁哦。旁边没有鼓掌哦。哎，旁边鼓掌哎呀！不要说我是谁哦，我唱一首，不要说我是谁哦。好，不要说我是谁。他叫张世杰。他叫张世。你会 beatbox 哈，那就开始表演哦，来呗，开始。很好。看这边，看这里哦。再来一点，再来多一点。继续长一点的一，再一点。温的，预备进。世杰啊，欢迎来！张少弟弟嘛，哈拉哥儿子，哈拉哥来！你要唱哪一首？那个，我唱副歌就好了，好不好？好啊，一小段叫一小段，你不要一直拍嘛，太亮了，这个太亮了，有点反光。要挡一点，来，发发一样是没。帅啊，快点！站叫了！我灯已经拿很远了，太亮了，老看镜头，不要看灯，快点！那不要看灯，我唱歌喽。你这样挡住以后看不到脸了。我不要照脸啊。那我照这边侧面好。好，侧边。这样可以吗？可以喽。你要挡，快点，好，开始唱。干嘛？是酒醉了。等一下，对，你不能照脸。好，故意挡那个伤口啊。我有伤口，你不能照。没关系啊，有的擦伤没有关系。你曾把心给过谁？不要挡你的脸，手走开。你曾用心爱过谁？这样网络上看不到底。只因我不是神人。好了啦啦啦啦！好了。等一下，我换电池一下啊。好了。那个张彦豪，等一下换你啊。我没有时间。一下合唱。来配音场。你们两个。有啊，往那边走，谢谢。下一位。啊，往那边走，谢谢。好哎，你们这个歹样都没有像阿密斯那么大方哈，很糟糕呢。好，那直接副歌开始，不要讲那么多。副歌。哪一首？哇，如果分开我也恨你。快点，你们两个快点。我是董碧二董刚，我是熊东春。好嘞。好，又，哎，开始了吗？有没有开始了嘛？等下去等这台车过，等这台车过。好，预备，开始。开始了。过。好，又，我的名字叫做，我的名字叫做五大 SPPP， 然后阴阳门神明。等下我的自由艺术创作工坊，有我有录影照相结婚观音您大圣门横越落成祭祖县祖林家族村具备摄影全家福毕业典礼等等内容不限全台服务大师 BB 好了看看欢迎谁接力来张彦豪 BB 干了 BB 不是开手不叫黑色不叫黑色不
不，跟五大师 BB 一样，不。他的毛很多，要，他的 BB 毛也很多，要。好了，别闹了，真的别闹。OK， 我觉得我 OK， 我不像美姿美一样，上一出那个美姿美，我不像他一样。我大风车了吗？没有，被骗。又叶天恩很像，我的钢管，叶天恩很像皮皮，东东会炸肺。你来一段钢管，来钢管喽，来一杯，你们。好了，林晨瀚，好了，走了。你会不会乐器？乐器哦，不会。不会哦。好，那再介绍一下你的，哪一组？阿美族。然后是那个寿丰乡自学村哈、哦。对，是。你要做抗抓法。然后国中二年级的高材生哈。嘿。嗯。你知道我是高材生就好了。要好好念书哈。Fine。要多学一点母语啊。好。Come on, yo。好，那我就先录到这边了。好，膀胱很大，怎么讲？谢谢。得了膀胱素，那是真的是这样讲吗？没有，开玩笑的。那之前人家在喝酒在那边讲过。得了膀胱素的意思是说你在干嘛？啊，金马基数，金马基数就是你叫什么名字？嗯，懂吗？嗯，懂哦。OK 了，请大家看完这一篇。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哦，谢谢。这叫绿毛头。爸爸叫尤达。啊，不是，哑巴啦，哑巴。爸爸叫哑巴。爸爸叫哑巴。阿公叫尤达。阿公叫尤达。阿妈叫雅蒂。阿爸叫雅蒂。等一下，弟弟，你跟他讲说眼睛要看这里。眼睛看这边。这里哈。我讲你讲方这边哈。好，看这边哦，对哦。好，妈妈叫雅雅。妈妈叫雅雅。爸爸叫尤达。爸爸叫尤达。啊，不对，又讲错了。哎，重新。妈妈叫，看这边，妈妈叫雅雅。妈妈叫雅雅。爸爸叫哑巴。爸爸叫哑巴。然后，阿公叫尤达。阿公叫尤达。阿妈叫雅蒂。阿妈叫雅蒂。好，等一下哦，好了，等一下。